真的经历过了很大的挑战，也很大的困难，但这个现在我觉得香港的未来，因为已经回到正轨，那么香港未来的发展在国家的支持下，我觉得肯定会越来越好。香港回归祖国25周年前夕，香港特区行政长官林郑月娥接受媒体采访，他坦言本届特区政府5年内有3年时间都受到很大冲击，约1年是因修例风波的黑暴冲击，另2年多则是因新冠肺炎疫情，而这些困难让我们更理解一国两制的精神。2019年下半年出现的修例风波，让很多人，包括我本人跟我的管制团队，更加看清楚这个形势的复杂，更加的了解到，作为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个部分，没有一个健全的法律和执行的机制来维护国家安全，是非常危险的。不单是影响香港这个社会的安全，其实也会为国家、为内地的同胞带来很大的风险，也让中央看到香港这个地方还是这个比较复杂，所以也果断地为我们颁布了香港国安法。这些问题就让我们这个更理解这个一国两制的精神啊。让香港能重新回到一国两制的这个正确的轨道，也是完全符合这个当时构想一国两制的初心。林郑月娥表示，作为一项开创性的事业，一国两制在香港贯彻落实的时候，无可避免出现了一些新情况、新问题。她说，我们还需更好地把握一国与两制之间的关系。要以一国为本，坚持坚定的这个维护国家安全主权发展的利益，那么两制就肯定可以有很大的发挥的机会。中央的果断的这个出手，为我们制定了香港国安法，也为我们完善了选举的制度，让香港的政治体制现在可以确保爱国者治港。从香港的长期繁荣稳定，今天的香港，肯定比过去任何一个时候都要稳固，所以未来的香港肯定应该是有更好的基础也是说我们应该更有底气去这个做一些更创新来发展香港的经济改善这个香港居民的民生的议题。为了抓住机遇，在2021年10月份的施政报告中，林郑月娥提出北部都会区愿景，让香港的居民感受到未来会有更好更大的发展。我相信未来的5到10年，要是能全面的落实这个北部都会区的发展策略，香港现在面对一些房屋的问题或者是租金太高的问题，影响我们的营商的竞争力都可以一一的解决。过去5年，香港与内地之间的交流合作持续深化。林郑月娥表示，现在的香港居民普遍接受，也非常重视香港融入国家发展大局。她认为，香港未来要发展好，必须成为国家发展的一部分。这5年来最让人兴奋的，真是粤港澳大湾区。我们从我上任那一天，在国家主席习近平的亲自见证下，就三地政府港，这个粤港澳三地政府跟发改委，我们就签了一个粤港澳大湾区发展的这个框架。中央也是通过一个领导小组，就为我们这个提供了很好的支持，好像一些怎么促进人流、物流、资金流的措施。怎么便利香港人到粤港澳大湾区内地城市去工作、学习、创业也通过这个开通了3个跨境的基建，这个达成了现在我们说的1个小时的生活圈。粤港澳大湾区这个现在人口已经8600万，
这个总的这个本地生产总值已经超过了整个澳大利亚的经济体，它应该是有很大的发展潜力。未来只要抓好这个经济的发展，用好香港的独特的优势，这个在中央的坚强后盾下，我对香港的发展还是充满信心。